在叙利亚激烈惨重的东古塔争夺战中，除了见识到俄叙联军的强大作战力外，还有就是叛军反常的坚定和顽固，尤其是拉赫曼旅更是不负六年来最强劲旅的盛名，令叙军吃尽了苦头。而令人吃惊的一点是，旅长苏迈尔被生擒也是闹出了笑话。据悉，能拿下苏迈尔主要靠的就是俄叙的沆瀣一气，得到绝密信息后直接出击，特战队员击毙了十多个保镖以后带走了苏迈尔，而释放他的价位更是攀升到了1亿美金。不过考虑到拉赫曼旅的特殊性，这么多年的长胜不是白得的，俄军本来就不应该放走他的。而苏迈尔的身份其实在2011年前都是政府军的上尉，叛逃之后名声鹊起，成为自由军的中流砥柱。据悉，这位在全叙能力排进三甲的指挥官竟然被俄军释放了，而目前在穆塔西姆地区重操旧业，成为了新军的军长。全军一共有25000人之多，大多数士兵都是释放的拉赫曼旧部，加上伊斯兰军队和新人，目前干劲十足，重新集合在苏迈尔的麾下，一时间风头无两，大有重来之势，相比俄军也是追悔莫及了。而苏迈尔的指挥能力和多年积攒的威望，其实1亿美金影响不大，毕竟多年苦斗下来，叛军和政府军都十分疲倦，这种强人往往能起到一锤定音的效果。目前如何继续推进反攻攻势，是叙军目前最头疼的了。而还有一种可能，就是会加入到北部的边防军直扑幼发拉底河前线，那么叙军将更为被动。